其实今天不光是他生日，也是我生日。自从我爹娘去世之后，我也好久没有这么开心过了。你怎么不早说啊？现在这么晚了，我到哪儿给你准备礼物去？我又不是小孩子，要什么礼物啊？不是这样吧？你看这漫天的烟花，就当是我对你的心意。以后每年的今天，我们都来这里看烟花、猜灯谜。还记得上一次来看烟花，我还满腹心事，没想到会走到现在这一步。现在这样不好吗？